风啊！哇塞，地面上的浮沙都在飞呀、我面对着风已经不能说话，张不开嘴了，太恐怖了！怎么这么大风呢？突然间来一股大风，看看海浪，继续看看。好大风，但是不冷不好，完全不冷，非常爽。大部分都是湿的沙子，飞不起来。今天下了点小雨，这要是都是干沙子，我的景象来太好，太夸张了。昨天还是阳光明媚，万里无云呢。
点大的啊。